老师，请问那我这边的柜子里面有放聚宝盆？哇，好厉害哦！而且有抽屉的，老师讲最，老师哦，一定要有抽屉我们的。哦，哇，好大聚宝盆啊！招财进宝哎！那真的是里面有放东西吗？有啊，就是每天回来的零钱都会丢进去。又放错了，老师讲你没有听，没有在听，没有在听，没有在听。对，节目只看一半，老师的话只听一半。为什么它这个那个聚宝盆放这里是不对的？这么大，因为这个木箱已经把聚宝盆盖住了，等于是木箱是聚宝盆，但是聚宝盆严禁用木头的，因为金木相克，聚宝盆一定要用土的、瓷的或是金的才能土金相生、金金相生。老师，人家这是胡雅呢，对啊，你是陶瓷的聚宝盆本身，我懂啊，本身这个是正确的，它把它盖住了，哦，变成用木的当聚宝盆了。 他把它放上去，就玩的full plus beautiful。你这个聚宝盆，我第一次看，怎么这么大？里面全部都是零钱，是不是？是吗？就是说装满了。对，小偷，小偷，报警，报警！快点，快点！我是要问一下而已。哦，哇，哇，这个，我是想要请教老师。 之前曾经装满过，但是不想要装满钱，怎么处理？哦，通常很简单啊，就是汇给我，汇给你。12月24号以后，清存的时候，把这些钱收集起来，存在银行里面自己的户头，好，留下1块或8块或18块，从新的一年每天的定存进去，叫做自己保金。OK。 对，是不是？这样是不是好看多了？有没有好看多了？是不是好看多了？家里就是哈，日日见财啊！对，招财进宝，你看多好。